2024年圣诞节那天呢，我收到了音效库的一个差评，那一刻我意识到问题的严重性。我把我所有的工作都暂停了，把自己关在工作室里，面对成千上万个音效，一个一个仔细聆听，一个一个认真归类。正是这样的坚持呢，才慢慢换来了大家的认可和好评。但我知道这还不够，在大家的使用过程中呢，不断的在给我提一些意见，我也在不断的改进。正是这些反馈和意见，才有了今天你们看到的这个专业用心的音效库。大家都知道啊，音效的质量是拉开剪辑水平的重要标志，所以大家一定要把音效学会、弄懂、用好。我这次呢又更新了一个无人机的音效包，未来呢我还会继续听大家的声音，不断的打磨每一个细节，让这个音效库变得更好、更专业。感谢每一位支持和信任的朋友，你们的认可是我最大的动力。